意大利南部城镇发生两架载客火车迎头相撞事故，酿成至少20人死、数十人受伤。有受伤小童被救出之后，由直升机送院治理。意大利总理倫齊向死傷者家屬表達慰問，現時暫未能確定意外的起因。事發於當地時間約11點，涉事的兩架載客火車在意大利南部城鎮科拉特和安德里亞之間的單程行車路軌上迎頭而撞。兩架火車分別有四卡，事故地點旁邊是一片橄欖樹林。據當地報導指出，救援人員在現場救出一名小童，其后被直升机送往医院救治。由于估计有人仍然被困，搜救工作正继续进行。